现在在外面，还处于深度昏迷状态，一旦有什么生命危险，我们有可能就……我们就永远都出不去了，对吗？ 他们又来了，跑！刚刚有什么动静啊？哎，喂！快上车！你到底谁啊？你真的假的？你是？先别管那么多，快先上车再说啊！快！真像大锁说的那样，我们现在还在你的意识里，这层意识的出口在哪儿啊？这层意识的出口在医院，可是我们现在都回不去了。 是唯一合理的解释了，车祸发生以后，林一无法接受现实，所以即使是他昏迷了，他也希望死的是自己，而不是自己所爱的人。没错，那个乐川根本就是林一自己幻想出来的，就根本没有什么病床上的男人，我们也从来没有真正的见过他。林一，我跟你不太熟，我就不跟你客气了。 我们现在还被困在你的意识里，你必须要放我们出去。就在这里，就在这里。林毅，您告诉我，什么在这里？就在这里。
你的执念力还是不管用的。这跟大佐没关系，我觉得是因为林音应该是有人控制林音的意识，所以都被关在这儿，谁也出不去。为什么？你还问我为什么？我问你，林之前头发什么颜色？黑色吧？嗯。现在呢？ 黄绿色和那个雨的颜色一样，哎，何止是雨啊，病房里那药水，那药水肯定有问题。买刀。 敢直呼我的大名，有胆色，不过我不介意。废话，林英昏迷都是你害的。你们太聪明了，那又怎么样？这个世界里，我是主宰一切的神，你们和那个不自量力的小姑娘一起消失吧。刘星，刘星。 进入别人的意识，不是我的能力。掌控别人的意识才是我的能力。你就是？我就是剑鱼。你们要找的曲小婉，
估计还被关在我这儿呢。哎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 伯父，喝杯水吧，咱们聊一会儿。我问您啊，万一刀到底给的是什么钱啊？慰问金呢？不，是封口费。表面上看起来你还不知道他对林英做了什么，不过你认为只要林英一天不死，他就永远都是你的摇钱树，是吧？ 你还欠了60万赌债没还吧？不过我告诉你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永远别想从万一刀那儿拿到一分钱了。你说的什么呢？我听不明白。我们在说什么？其实您比谁都清楚，是吗？警察，我以涉嫌故意伤害罪依法逮捕你。 赶紧去找那个U盘，别费那劲了。医院跟小镇都是林音的伪意识，没有什么参考价值。你这么说的话，我们这趟是白跑了。非要等林音醒了以后才能知道吗？我们刚从哪儿出来的？林音真正的意识吗？我们要找的线索呢？就在这里。你要这么说。 那我应该赶紧去找那辆车。喂？什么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嗯。怎么了？万一到的航班提前了，他今天晚上就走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办法还真有。 不过不太适合女孩，你跟我去吧。去哪儿？我们去趟监狱。万总，李军，把行李放到车上，把车开到门口。 心里肯定特别不舒服，不过请你相信，一会儿你就没有这个力气。你们这个房间里有从古至今上百种刑具，只要你喜欢，我们可以一件一件的来。
请问有什么事儿？自己人。丁觉，万一到那边已经全招了，除了车祸外，他竟然还收买了林茵的主治医生。那个药水检查报告出来了吗？ 过量的地基盘注射液抑制了林佑的中枢神经系统，长期下去，林佑的生命甚攸啊！就是醒过来，他也是精神失常。这次多亏了你，不仅抓住了万一刀，还保护了那么重要的证人，我会在报告上提一笔的。哎，丁觉，这个无所谓，只要人没事就行了。嗯。哦，对了，丁觉，乐川的父母我去看过了。 他们跟我说，乐川很早就准备了这枚戒指，准备在婚礼当天亲手给他戴上。只不过现在，我们见到了你意识中的乐川。 虽然他只是个意识，但是他让我告诉你，他希望你可以找到自己的幸福，好好的过下去。这是他唯一的心愿，所以我希望你要坚持住，好好的活着。
谢谢啊。告吧。嗯，喝杯咖啡就是喜欢的，我这第二杯半价好吗？哎，王大锁呢？他怎么还没来？我也不知道。亲自给我设计的，仿的。谁？路易威登。哎，他也在我脑子里面。他给了我设计图纸，我自己出去定做。路易威登为什么会在你脑子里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就在那。怎么样？全球限量独家定制版开锁箱，不差吧？你有小票吗？你有证据吗？你什么都没，这跟 A 货有什么区别啊？哎，你那个监狱那么厉害，还关了谁啊？哎，还有好多人，有什么王羲之啊、白二聪啊，还有什么张衡啊，什么，哎呦，特别特别多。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你岂不是想关谁关谁啊？哎，应该就是这样。哇塞，哎，刘信，静静。我只关心万万。你放心，我这就去放他去。走吧。一杯咖啡都喝完了。好喝吧？好喝。一会儿再给你买一杯啊。买两杯吧。乖。第二杯半价。恶心。被提早了30年启动，我们记忆中的未来又一次改变了。Thank you.